昨日新闻要带咱来去日本佚佗。伫3月到4月有真侪乡亲想要去日本赏樱花，航空业者就看出这个商机，纷纷的加开航班。虽然讲呢，这个机票降价真有感觉有较俗，不过日本各大旅游景点确实拢伫起价。如果由台版真热门，这个台版自由卡介绍的为2800日票起到3300，这个起差不多2成，也就是讲一张卡超过差不多现在票700块。 传统的外观内底温泉更较互人期待。日本上古老的温泉，道后温泉就伫爱媛上山区。想要去日本体验，所大概将会有更较侪航班会当前往。2024年，航空客运甲货运的需求同步成长，旅游商务的需求也对立清悬。其中日本更加正做碳上济的金价航线。 华航今年第一季开航日本新本线以外，5月开始佫爱增加鹿儿岛的航线。中营因应欣赏樱花的旅游团，3月初6桃园飞爱媛上山才拄起航。3月20开始，每一礼拜又佫会加开2班。会跟去年同期相比，至少呢一张票呢可能都可以差到4、5千块，也就是说呢是非常有感的。但是相形之下来说，赚到了这个机票钱，但 饭店的钱是涨幅最大，因为钱愈来愈薄，日本各地观光景点拢起价。一张台版酸透透的台版自由卡，4月开始嘛，敢若剩1日券，介绍为2800日本钱起到3300，等于是起到新台票707块左右。 其他各大观光景点的门票嘛，拢调起10%，饭店的部分起上济，起伫要30%。公车虽然介绍不起，不过政府考虑到司机健康问题，缩低1点钟。种种的因素，互旅行社业者成本调起2成到3成，团费嘛连带调起1成左右。民众在出游的时候呢，想要节省一点费用的话，尽量要选择是一般平日，或者是要跟日本的这种大假日来并开，来避免说这样子的一个高房价或者高物价的时间点。观光景点拢起价，除了汇率甲钱变薄问题，日本每一年会计年度嘛伫4月份。随着日本旅游起价，民众就爱详细研究，才会当生了欢喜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